他认识了一个新的很好的朋友，虽然有时候我 APP 他也不理我，但我心里还是觉得我们是很好的朋友。少年维持着烦恼，少年维持着烦恼。
烦恼，Come on， 想起这烦恼呀 ，Softly pop in the house。真的，真的，我懂。对啊，然后就是跟黄杰认识这几年，有几年了？哦，有三年了。三年，然后真的，我觉得其实在这个圈子，其实也没有说真的交到很多，会交心、会聊天的朋友。我觉得黄杰就是一个，就尽管我们很像是在不同领域那种感觉，可是真的。那我很羡慕饶舌歌手，你看他刚刚念唱到那个什么，火车坐在围墙上，他还有动作，因为他不用弹吉他哦，他可以这样坐在围墙上看火车经过。可是他就帅很多啦，我觉得很奇怪。手一定也是要对，手要有些动作，拨空气，拨空气。对。我自己在家有练习，但是自己都看不下去。后来都干脆不对镜子练，因为就没有办法练。哎，你穿新鞋。对啊，哎，我今天就是我很满意我今天的这个搭配，你们觉得帅吗？超帅的，重点是那个换完这衣服，我还记得别那个眼膜。哦，我前身不见。你提醒了我，你带着一块金牌哦，我最喜欢吃鸡排呀。不要吃太多鸡排，多吃一点青菜来。哦，我家后院晚上很多蟋蟀呀。怎么不讲到蟋蟀，真的有点奇怪。聊点别的东西，跟你讲话忍不住想押韵。其实我本身也没有那么，跟你讲话不想押韵，这样讲话真的有一点压力。如果真的那么有压力，建议你坐车逃到嘉义。输了，我停太久了，我太久没有练习饶舌了。好吧，那因为蛋堡7月31号也发了他的新专辑，这样子。我介绍一下嘛。介绍。那个，我新专辑叫做《你所不知道的杜正熙之内部整修》，杜正熙就是我本名，你们不要笑，那名字是有点长，有点像那个。倚天屠龙记之我叫教主。对。然后里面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，因为之前有陆续放一些 MV 在网路上，就是，好，看来应该是有，真的有。他们有看，他们害羞。哦，我的歌迷比较害羞。那我就放心了。我里面有一首歌叫《死亡》。嗯。看来好像是没听过，真的有吗？有吗？我现在可以讲这个吗？会不会就是一坨蛋堡屎坏了一锅黄杰演唱？不会啊！我刚刚口琴吹到整个掉下来。好，那个我刚才其实，在后面也在上厕所，有上一道。对。然后我发现边。像边拉屎边听黄杰唱歌，真的也是一种享受。
很舒服啊，很顺畅。他那个歌叫《死亡》，因为他很喜欢。对，因为肚肠胃肠胃不好。啊，我听完歌，真的心超级戚戚焉哎。而且它里面有一句歌词是百货公司电梯旁的，好，那我最常去的地方。我这里不是有歌叫一首歌叫《最想去的地方》，那就是我最想去的地方。真的，我几乎是一去百货公司变冷。我觉得是那种，就是到一个地方啊，就是如果他你看到他厕所很干净，我觉得就会想要留下一点东西。你到一个地方，尽管它是异乡，如果有点臭味，就喷克异乡这样。哇！好了，算了，我说了，我不要跟你讲。好了，那你要来唱唱新歌吗？好，我新专辑有一首歌，就是我刚才介绍的是《死亡》，但是我不是要唱这首歌，有首歌叫《演员》，然后它也是有一点比较算哀伤吗？你觉得有哀伤吗？我听得超有感觉的，最近我喊《演员》，就是我里面是在讲，就是每个人都是演员，就是你踏出这个。你出生家门后之后，对，出生之后，就是你的皮肤就是这个戏服嘛，对不对？啊，你这样破了梗，等一下我唱起来。My phone, my phone。买背，马丁买背。啊，想理我，我想融入你们，但每次都失败了。有啦，我觉得。你知道上次我去参加颜色的，他找那个颜色的老板找我去参加一个 party， 在 Lux。好，然后我就。很轻松跟我去哦，还带我找吴镇宁去哦，这两个乡下的进程。吴镇宁还提了一个纸袋，里面还装农产品推荐的杂志。我说，你出门干嘛带这个？他说，因为我是跟我去考一会了。我说，好，你先放着。然后后来就去那个，就上去拉什么？哦，就见识到那种灯红酒绿的人生，声色犬马。而且我去哦，还是那种贵宾哦，就是大家看到我就借歌哦，就他们都安排好了，颜色做事情就是这样哦，这让我觉得我自己很有面子哦。然后一出电梯就哎，这个那个进来媒体采访一下，我说哎，媒体采访我不知道哎，然后就过来了啊，反正那个主持人访问我，发现我不知道要讲什么，然后就说好吧，那你摆一个很嘻哈的手势。他呛虾的意思，是不是？没有啊，应该也没那么严重，没那么严重。对，好，不要放在心上。不好意思，我刚讲太多话，我有点怕，我不应该讲。我等下可能也是会忘词。好的，这首歌就是演员，然后老师请了。
时候只是学会压抑，但是磨练着眼睛去承受那些压力，却又恨自己的孤独。我觉得自己不是故事主角，很难去妥协，也恨自己把眼睛磨得太老练，恨自己想逃避又在逼表现。所以时常表面辛苦，心里心中无辜，表演总会牺牲，想到会真的屈服。要笑到哭，也当眼泪流向孤独，老朝太孤独，所以只好越活越孤独。所以越活越孤独。Yeah.